哦，这是我的宝宝，他可乖了呢。每天要和妈妈一起睡觉，要和妈妈贴贴，受了委屈也要找妈妈抱抱。妈妈下班回家也会第一时间出来迎接。这样的宝宝谁能不爱呢？今天宝宝过生日，我给他准备了他最爱吃的高爷家烘焙粮，都是新鲜的肉量特别足，没有任何肉粉凑数。低温烘焙做出来的猫粮很清爽，不会油，酥酥脆脆的，一掰就开，还闻到一股浓浓的肉香，适口性也是一级棒，还添加了后生元，提升猫咪自护力。其实小猫需要的并不多，只是简单的陪伴，而我也只希望它能一直做一个健康快乐的小宝宝。